我刚刚梦到维希了。怎么了？各位同学，学校刚发生一件严重的事件，消防正在处理啊。老师，维系不在位上。这个难道应该不会吧？干嘛？怎么了？老师，我手。教务处报告，今日学校将召开临时会议，因此提早放学，请同学依平时放学队伍依序离校。教务处报告，今日学校将召开临时会议，因此提早放学。今天怎么这么早放学啊？真是很奇怪。哎，你刚刚在叫什么？哎，你们觉得学校到底什么事啊？不知道哎。会不会跟那个梦？哎呦，你干嘛？哎，不要管了啦，我们去吃冰了。哦，那我们要去哪？去校门口新开的那家冰店，现在有特价哦。你怎么啦？哎，喂，好，干嘛啦？没事。没事，那你抖成这样干嘛？没有啦，我们快走吧。走，去吃冰。好吧。哎，今天提早放学，你们有没有觉得哪里不对劲啊？应该是学校发生什么事情了吧？对，我也这么觉得哎。而且啊，哎，你们看，为您插播一则最新消息：今日中午，在新北市一所高中发生一起学生坠楼事件，死者是一名高3林姓女同学。据市长所知，那不是维希吗？我先回家好了。哎，那是什么东西？谁的娃娃？这娃娃是维希的。怎么会？维希，不要过来！不要过来！走开！小公主嘛，都几岁了，还带着娃娃上学，你以为这样很可爱吗？看了就恶心，看了就恶心。瞪什么瞪啊？这什么眼神啊？哎，你们看啊，小公主变睡美人了。哎，睡美人，起床啊，起床啊，快点啊！想抱着娃娃哭吗？别想啦！真的超夸张的。哎，今天小平怎么都没有来上课啊？不知道哎，打电话给他也没接。真奇怪，我打也没接耶。不然今天放学去他家看看好了。走吧。
么来了？慧萍姐，请问巧萍在家吗？她今天没有来上课，所以想来看看她怎么了。怎么了？他现在人不舒服，那你们先回去好了。不好意思。你有没有听到巧萍在叫什么？有啊，好恐怖哦。对啊，不知道是哪根筋不对了。你有没有印象？她昨天午休后说有看到手，她从午休后就一直怪怪的。维希，他会不会真的回来了？你说说话啊。你怎么了？维希，不要起来！不要过来！喂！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考几分啊？考100分。真假的、有没有作弊啊？因为考满分就很了不起是吗？还是你觉得考高分就很拽是不是？小生命自以为是了啦。还你呀！将转接到语音信箱，多声后开始计费。如果有奇怪，电话也不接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走开！维希，走开！维希，不要过来！维希，你大米离山远一点。
别以为你装可怜，上来就会喜欢你。少自以为了，最好给我小心点。没人要的怪胎。好可怜哦。你爸妈没教你，别人讲话要看着人吗？哦，对吼，你是没有。爸爸妈妈的小孩。什么梦啊？维西，昨天的梦感觉好真实，有种不好的预感。今天佩奇他们也没来上课。三安，你图书馆的书还没还哦，再不还就要加钱哦。哦，谢谢。这本书，来跟你的书。Sir，你可以帮我借这本书吗？我忘记带学生证了。哦，可以啊。不好意思，还有这个。好，可以了。你看完的时候帮我抽屉，我来买完。好，谢谢你哦。就是这本吧。顺路绕去图书馆还书好了。不好意思，我赶公车。这是维西的笔记，怎么回事？死亡就是开始，是天台。维西，维西，别再这样下去了，报复是不能解决这一切的。能阻止我，能阻止我失去保护，能阻止他对我伤害吗？他们一再欺负我，不断的自损，我却成为受不了，受骗伤害，受到伤害的总是我，我用我伤害我的报仇。对不起，一直没有发现，一直没人及时伸出手帮助你。
但我知道，其实你很善良，是个讨人喜欢的女孩。你自卑仇恨吞噬你的心，维希，放下吧，不要再做让自己后悔的事。珊，谢谢你，但是已经来不及了。维希，不要啊！维希，维希。